重磅消息，三星罢工投票结果出炉，93.1%赞成票，远超50%门槛，工会已获得合法罢工权。4月23号平泽集会誓师，5月21号到6月7号18天总罢工，可能影响平泽工厂50%产能，预估损失200到400亿人民币。正值向英伟达 HBM4 供货，明天存储芯片暴涨，嗨起来兄弟们，嗨起来兄弟们，韩国人罢工了，知道他们为什么罢工的？打3，不知道打6。因为海力士他那个给他们员工的工资加上奖金，奖金呢是工资的3倍，去年是3倍，然后呢今年是拿出10%的利润再分给员工，而三星是奖金有上限的，是工资的50%，那也就是说三星的收入，员工的收入要比海力士的要低，那他们的员工和工会的人就说，我们作为 No.1 存储的 No.1 却比第2名收入要少，他们不愿意，他们提出的不罢工的谈下来的要求是工资涨7%，然后呢这个奖金提成上不封顶，根据业绩，就是业绩的提成，做得越好给的越多，不封顶。三星没有同意，三星同意涨薪 6.2%， 差了 0.8%， 奖金封顶的这个事情不愿意谈，现在就让他们直接罢工好吧，大概就是这么一个事情，大概这么事情。我让这个古道小弟每半小时给我说这个投票的结果，他是在4点03分的时候告诉我这个结果的。就是有小龙虾最大的好处，可以第一时间他帮你，就你自己不用去搜了，他可以第一时间把这些消息都传到你手上，比外面的新闻工作者都要快。他就通过外网，他可以 Web Search 或者 Kimi Search， 因为我这个小龙虾是 Kimi 的，他就可以在外网第一时间给你收到，或者我也下了5个外网的一个链接，他下的也是更快的，大概就是这么个情况，好不好？我们以后每个人都是新闻工作者，我们每个人都可以拿到第一手的资料，只要你会用小龙虾。而小龙虾使用最重要的受益者就是算力，如果不是昨天跌成这个狗样子，像这种优客德啊，还有那个美丽云啊，还有这个那个名字叫什么？现在忘记了啊，云赛啊，我都不可能昨天去减仓或者卖掉的，绝对是死拿。哎，今天美丽云涨停的时候，就开始往上冲的时候，我就感觉他妈不对，我本来卖光了，昨天直接给它买回来，买回来以后再马上反手，那个时候云赛也没有多少，数据港还有那个叫什么来着，优客德全部给它杀一遍，全部杀一遍，再加上我手里本来就有小香、小德这种东西，对吧？还有液冷，还有反正今天是很舒服哦，还有首都在线，哇！今天我手里就是算力和存储，算力是因为阿里涨价，存储是因为我认为三星这次肯定要罢工，100%要罢工哦，还有网速，对，今天是起飞了，兄弟们，把手里的头寸全部揪到这里，全部干过来 ，M9 大的仓位全部调过来，昨天协鑫集成涨停卖的还卖对了，舒服，只能说那整一个舒服了得，今天很舒服的扣3，今天只要你上存储上算力，你就是人生大赢家，大赢家，兄弟们，钱就是玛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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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昨天涨上没问题，昨天我也大幅减仓，甚至卖掉，我美丽云都没有了，今天买回来啊，小的，昨天如果你卖掉50万，今天给我买回100万，不就来了吗？胆子要大，魄力要大，就像我今天放那些歌一样，人生的际遇各有不同，但是不要服输。包括我给你们最近发的那些马，
你们可以去看一下，有一匹叫做，一下子名字忘记了，我微博里面发出来的那个马的一匹名字，没有人看好它，它也不是什么很纯种的马，它在拍卖的时候只卖出了1000万日元，1000万日元是多少钱呢？50万人民币。对于这种赛马的马来说，卖50万人民币是低了不能再低的一个价格。我昨天跟你们说过了，几匹好的马的4个月断奶的小马驹卖3000万，卖1600万，卖2000万，卖2000万。现在几成仓？6成仓，盘中满仓，尾盘的时候我把加的那部分40踢掉，昨天是40，盘中满仓享受，很舒服，很塞。不要岔开话题了，好吧？我继续说，那个叫什么？说到哪里被他打乱了？你们去看一下微博，我说的那匹马叫什么名字来着？我提到的那匹马就是只卖了50万人民币的那匹马。结果，而且他其他的那个骑手也是一个新的骑手，骑50万马的人骑手不会很牛逼的嘛，普通的一个骑手，他们两个人互相配合，互相磨合，最终连夺26个冠军，拿到26个冠军，非常的励志。后来这匹马退役了之后，得了心肌梗死啊什么的，就去世了。而那个年轻人就一直也在努力，他说我骑了这匹马，他一直在带着我前进。哦呦，说的我他妈都感动的要哭，要流泪。人就是还是要有感恩的心。他说一直是这匹马带我去见了世面，登上了冠军的殿堂，而我没有给他带来很多，所以我一定要在后面的日子努力。但是天不随人愿，后来的17年，这个小伙子再也没有夺到一次冠军，哪怕是分站式的冠军。但是就在第17年的时候，他那个时候已经骑新的别的马了，得了一次冠军。他夺冠的时候，上领奖台的时候，记者问他的时候，他痛哭流涕。他跟记者说，就算我今天死了，我也没有遗憾了，因为我可以有脸面再去见他，等我到天堂以后再见到他，我觉得我不是沙漠之境啊。那我自己去看，我微博发的呀，我去看一下。哎呦，我这个没办法弹出去，我直播了切不到微博了啊！助理，你把那个手机拿过来，微博3个字，那匹马3个字，大家可以去看一下那个，我觉得完全可以拍个纪录片啊，太励志了，就是一匹没有人看得上，没有人会觉得他能夺冠的一个垃圾马，26次冠军。2000年的时候，就是蛮早的，千禧年的，他叫什么马？好歌剧，对，啊，这个兄弟总算写出来了，好歌剧，对，这匹马的名字叫做好歌剧。我的运气还在，好感动，有种想哭的冲动，它就是我的好歌剧，说的就是小香。难道没有看到我这个微博吗？今天中午的时候发的，因为在存储今天刚刚启动的时候，小香一直是最后一名，他不仅比不过小德，比不过普然，比不过这个北京军政，他更比不过江波龙。江波龙已经涨到8个点的时候，小香才只有2个点、1个点，但是他后来居上，直接干到了第1名。就是我现在保存这些，当然还有一些别的也有涨停20厘米的，我就说我自己关注的这些里面，除了港股的兆易创新是11.5比他高，他跑到了第1名，他成为了头马。你们知道我的感受吗？能够感受到的打一个3。人炒股票要有同理心，我当时就感觉我就是那个骑着好歌剧的那个青年，我就当时中午的时候，我就觉得我今天一定能把昨天前天亏掉的钱，属于我的钱偷偷给我拿回来，就是这么的自信，我就满仓全部推出去，下午继续大涨，真的被我一枪头全部拿回来。然后我也没有贪婪，
我在2点半到2点50分把那些差价能踢掉的部分也都踢掉了，涨停的没卖，不涨停的我能踢的也都踢了。这就是人生。我相信你的好格局一定也会等着你。人不止炒股票，在工作，在生活，在恋爱，在婚姻，在教育小孩上面，兄弟们，答应我，不管你遇到什么样的挫折，永远他妈的不要放弃。能做到的扣一个，能做到。人生就是这样的，不经历重大的挫折，怎么能看到第二天的彩虹是如此的绚丽？如果一帆风顺的人生还有什么意义？我们要坚信，只要我们三观正，努力方向对，我们就一定可以达到成功的彼岸。今天我们不讲太多技术层面的，因为任何技术层面在今天的算力和存储的大涨面前都显得非常的苍白。这个平台今天没有跌破，平台的下轨没有跌破，一旦跌破平台的下轨，就要回到之前我画的那个平台，主力也不能让它跌下去。再加上韩国、日本的帮忙，人家韩国今天熔断了，涨到熔断，涨5个点，韩国从2000点干到了6000，下2根大跌，今天已经把这根收复，再回到这一根，明后天再涨，历史新高了。韩国人就是那个好格局，我们不用去羡慕韩国人，我们可以去买跟韩国人接近或者差不多跟他们做生意的股票，就像英伟达大涨的时候去买 CPU 的那些人一样，我们要坚定信念。前2年的某一天的4月7号股票暴跌，坚定信念留下来拿住 CPU 的，哪个不是他妈的10倍？你呢？赚到钱了吗？悲观者永远正确，但是乐观者赢得天下。听懂扣3。我们永远跟积极正能量的人在一起，因为只要我们有正能量，我们乐观，我们积极，我们向上，即便最终结果不尽如人意，我们无愧此生，我们可以死着去面对属于我们的好格局，去见它。但是如果你放弃了，你躺平了，你这辈子就完了，你有什么颜面去见你的好格局？大家可以在抖音上面去搜一搜好格局的故事。我昨天也不是昨天，今天凌晨5点多的时候，我还发了一个视频，就是我今天放的第一首歌，那首歌是刘德华的《如果天知道》，换了一个人唱，刘德华唱歌实在是不好听，换了一个人唱，超好听的。它里面有各种各样的女神，有看到的哪一个六？当你发现这些女神你都认识的时候，你已经老了。00后、90后是不认识这些人的，或者说至少有1半人不认识。这里面的每一个人我都认识，而且他上来的第一个就是已经离世的周海媚。我以前也喜欢过周海媚，也喜欢过朱茵，也喜欢过梁咏琪。我的少年的一生就是这些女神正在绽放的一生。我从来不追星，但是为了去看梁咏琪的这个见面会，翘课，跟2个同学把所有的吃饭的钱去打车去见他，虽然只见了几秒钟他就跑了，人太多了。这个说保安说不安全，跑了，鞋子都掉了一个。但是那是我们的青春，那个时候哇塞，梁咏琪唱那首《短发》，大高个1.7米，对吗？然后和那个郑伊健一起演烈火什么的一个烈火战车。哇，那年我也想加入黑社会，威风啊，英雄主义，来呀，出来单挑啊！咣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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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咣。哎呀，
后来梁咏琪也和郑伊健分手了，两个人谈恋爱。烈火战车是刘德华是吧？那个梁咏琪跟那个郑伊健谈恋爱拍那个片子是叫什么名字？两个人拍了个片子谈恋爱，搞也不知道哪个是叫什么片名了。喜欢周海媚是因为拍那个《倚天屠龙记》，是叫那个名字吧？她在里面演那个周芷若，那个谁演的张无忌啊？赵敏演的，是谁演的张无忌啊？我忘了，反正谁演张无忌就不喜欢周芷若，喜欢男不男女不女的赵敏，把我气死。苏有朋演的，我忘记了，反正好像是苏有朋演的，忘记了。马景涛啊，肯定不是马景涛，因为我很讨厌马景涛。马景涛就喜欢哇叫，然后鼻涕水都流出来，然后跟人家接吻的时候舌头伸到人家里面去吐口水。马景涛很恶心，我不喜欢马景涛，绝对不是马景涛。马景涛的片子我不看，真的是马景涛啊？不是的吧？跟周海媚一起演的是马景涛啊。好了，完了，哎，不过反正我也不喜欢他，我喜欢的是周海媚，那我就更讨厌马景涛了。为什么不喜欢周海媚？那个时候我觉得周海媚好帅啊，就是特别是学了九阴真经之后，九阴白骨爪，哇，好帅。然后朱茵喜欢他的，我相信跟我一样喜欢朱茵的哪一个三？朱茵喜欢的原因那就是《大话西游》，那就是要星爷了，对吧？曾经有一份真挚的感情放在我的面前，我没有珍惜。如果再给我重来一次机会，我想对他说3个字。如果要在这个3个字上加一份期限的话，我希望是10000年。那个时候的紫霞仙子，哇，太喜欢了。你们可以去看一下我那个视频，那个视频里面的女的，除了周海媚已经不在了，还有一个谁也不在了，还有一个人也不在了。年轻的朱茵真的是很漂亮的，跟我一样也喜欢过梁咏琪的扣3。我这里面这些女的我也喜欢过这3个人。那时候的明星比现在漂亮多了，也不能这样说，应该这样说，那时候的明星因为他们都不整容的，就是各有各的特色，都长得各有各的特色。现在的明星就是千篇一律，因为整容的嘛。你说绝对的颜值好看，那肯定稍微微整嘟一下的其实是更好看，然后现在人穿的肯定也更洋气，这个是没得比。但那个时候呢，各有特色，各领风骚，各有千秋，现在是差了点意思。好，然后我们下面开始这个说什么？然后我们来那个，我把那个公众号打开啊，兄弟们。好，刚刚大电音找到了这篇文章，昨天来，那我们先来感谢昨天鼓掌319个人永远是离333差那么一口气。第一名依然是亲爱的 Illegal 阿健曾启红，第2名 Kenzo 央志宝大凯七谢飞之父 Cray 月下梅珍 Stone 豆巴章刘彦武王栋嘉春秋夜雨 Vivi， 感谢各位的支持。然后我们把同学们的留言从最早的开始盘，好吧？最早的盘。周慧敏我是从来没有喜欢过，周慧敏太瘦了，喜欢不起来。虽然梁咏琪也瘦啊，但梁咏琪她短发呀。
在梦里，不能停。这里你有那个喇叭吗？就是那个移动的麦，那个喇叭。音响没有，那你把那个以前可以登录我那个音乐的那个手机给我，我用手机放音乐也可以。谁懂菲利宾盘开玩笑吗？谁懂小红红？斐丽华，哎呀，斐丽华真的是拉胯，这个比我小红红差多了。看是不是你的账号？肯定是我的啦，肯定是我的，怎么不是我？肯定是我的音乐啦啦，你又不听歌的。抖音号一键登录都不让登啊！哎，为什么抖音验证码？哎，为什么抖音验证码？兄弟们，好来了。一边听着音乐一边放，好吧？这样我比较有感觉。听得清吗？这样听得清我讲话跟音乐吗？就手机放放，音响效果稍微贪班一点啊，但是一样的意思意思。不影响听到我声音啊。痛苦的一天，拍拍身上的灰尘，走啊走，冲哦！最近又来理解为什么大字英文啊，干煸小龙虾。你们兄弟们看呀，其实这张图已经很说明问题了。小龙虾今天大涨，没错吗？是不是兄弟们？昨天的这个图啊，老黄已经告诉我们了。就让我和你沉睡在梦里，可是我的心不愿一醒，相偎又相依，黑夜到天明，缘分不能分，命运不能离。我现在就单曲循环这首歌，超好听的。我们总是习惯为大家找理由，自家娃娃自家疼。阅读量新低了没有？新低了，他想抄底，可惜没有。这什么意思？没看懂。今天上海航天还可以，好像没有什么值得要聊的啊，就是基本上都发现情绪的留言多啊。是不是被错杀？恭喜你错杀了。好，197了，兄弟们还记得他以前是多少吗？我感觉他有一点胸肌跟腹肌出来了。基金就不要看了，我那个基金都赔钱的。在奥地利干什么呀？在奥地利，哎，我的读者在国外的还挺多的。小红红昨天双叉什么，小红红加仓，晓得是谁？这个必须是零鼓掌。就让我和你沉睡在梦里，可是我的心不愿意醒。
统统放上来。为什么要买基金？说了很多遍了，买基金的是银行里的钱。哎，最后一次回答了，人不可能把所有钱都去做一件事情的，能明白吗？懂得打3。就像我除了人民币，我还有美金，我还有日币，我还有黄金，我还有卡牌，我有很多。当你钱有到一定程度，你不可能只有一种货币和只有炒股票这一条路，这叫配置。真正的有钱人不是看有多少人民币，是有多少其他的钱和其他的资产。房子也是资产，房子都没有，黄金都没有，美金都没有，什么，只有人民币的一定不会钱很多的。认可我这个观点打个6。你就很简单，我是当然炒股票，那钱不是也很多吗？明白吗？这个怎么可能就是只有股票的钱呢？那你所有钱都搞股票，那说明你还挺穷，就是钱不够多，钱都放在股票里。又没人偷，怎么不能放？好吧，我不再回答了啊！我好像记得回答过好多次了，还一直问。这些也是钱呀，它只是变成了貔貅呀。今天晚上基金我就可以期待了，肯定要大赚了，是吧？今天是最后是3500个涨，那基金肯定大涨。昨天是亏了个1嘛。好，那个，留言留完了，感谢也感谢过了，好像没什么事情了，唱歌也唱过了。来，大家开心，今天送福利，今天就随便卖，好吧？拍出的价格我都卖。我们先从最好看的这个叫什么东西啊？手镯开始，来直接开始，也不管是什么东西，随便你们拍什么价格。